最近因为这个新冠病毒啊，我们透析室已经走2个病友了，他们都是得了白肺，搞得我们人心惶惶的，给我俩吓得，我俩也总咳也不好，我也咳，他也咳，然后医生建议我俩去做一个那个肺部 CT 去，然后看看做个 CT 能看，如果有那个往白肺发展的迹象，我们就可以赶紧住院呀，这打针呀，就能治过来。如果真正彻底全白了，就完蛋了，就真白肺了。你够啥呀，豆豆？你也去做一个呀？那我们给你也做一个，好不好？你别做了，浪费钱。待会儿我给你拿眼睛看看得了。就你这状态，没事儿，啥事儿没有。这件衣服还是我同学给我买的呢。我现在来了，他怎么也不给你买衣服了呢？那行，有你买的就不用了。以前小时候也没人照顾你哦，对，还给你买衣服。我的好兄弟。这件衣服现在穿都有点小了，怎么感觉？我胖了呀。那天他媳妇儿在商场卖衣服呀，他媳妇儿给他买完一起，我俩就都买了。他就让他媳妇儿给我们买一个。好豆豆，好豆豆，好，走吧。我用刮胡子吗？等会儿，你看看他。不用刮。好，出门的糖是必不。给我带几个。带2个样的不是？这个。你看他想去。想去也不带他。垃圾桶。把我这衣服洗洗，过年穿。就这2件厚衣服。这天天来回还得拎个电瓶。得拎一冬天。这死沉的。感觉这个风像是春天的风呢。今个热乎。知道这么热乎，我都不拿电瓶了。晚上是不是不用拿了呀？不行，半夜晚上还是冷的。白天热乎。一下就着了。一下就着了。看来还是今儿热乎。我一会儿还得去大哥那看看，他给我进雪梨台进没进啊？先去排号，再送衣服，送鞋子。好。也不知道做那个CT要多少钱。不是68吗？那个单子上写的。写了。这还好，我以为又要100-200。在大医院不得180多呀？在大医院好像得100多。他那68一个人。那还好。我以为咱俩又得300-400，心疼死我了。100多还好。这心疼也得做一下呀。要么就给你做，我不做了。都做一下。我不怕死。看你不怕死，还得去做一下，放心些。因为我这个哎呦我的妈，好火眼睛呢！因为我这个气管炎总不好啊，一直咳里有痰。本来想着扛一扛能扛好，这现在吃着药呢也不好了，一点好转都没有了。还是来检查一下，放心一些。口罩。那票子你拿了？在我衣服兜里。走吧。
知道啊。你去问一下去。2楼啊。那走吧。我们在外头等着，屋里一屋子的人呢。太吓人了。先把号排上了，就在这等着吧。本来阳了都好了的，进去再整阳了，我操！还没好呢，我这都这都抠咳嗽的才来拍，不咳嗽谁拍呀？没有不可的。好多人呢，一屋子人。不用打针，你双费。双费咋的了呀？双费咋的了？双费，那是双费没了。一个是有点炎症呢，你看他都有炎症，我肯定是有炎症。他刚开始咳没几天，我这咳那么长时间呢。有炎症没事儿，那有点炎症吃点药就好了，你别变白了就行。不能那么容易变白。不怕白费啊！你有炎症吃点药就好了，那白费你不好整。白费就白费了。看白费了。我们都来1个小时了，到现在还在这排着呢。拜拜。我都睡一觉了，终于没几个人了。再不到就黑天了，坐不住。还行，不咳嗽了，好了。我这2天朋友有2个白费没的，害怕了。就瞎说，就这个，那年轻，岁数大了，对，给他进去了。做完了，现在出去买东西去，一会儿等半个小时我们再来拿片子。这鞋子这个拿链这块儿，就这玩意儿，就使劲一拽就给它拽掉了，拽断了，能不能换呢也不知道。能，这是修鞋里最简单最基本的。有没有这种颜色的呢？关键是应该有这颜色的，不知道有没有这样式，没有这样给它换了，换个大点的好拽的。那换的不好看呢，该。看一个色儿就行。走吧。换个这样的有吗？没有黄色的，那是啥颜色的？黑色的。那不行啊，那黑色的也行。行啥也行，这个鞋子都那不行，不好看。整个鞋子也不是黑的，这儿都是那，你换个黑的不能好看。你这都换成黑的就得了，不好看这玩意儿拉上去了也看不着。那后面看不着的东西。你这搁裤子里了也看不着。那穿个那样的裤子不就能看到了？你穿这个裤子看不到，黑的也你穿个高。看不出来啥。哎呀，不行，那就不换了不行。是不是有个这头也能换呢？对呀，那可是有个头呗，然后那你这玩意儿根本都不结实，再拽又折了。你他那个是这块不好拿。你换俩肯定结实。我不换黑的。你看看他那黑的，看看那黑的，黑色太明显了。黑的都结实。你看这样的，这样式的吗？这不差不多吗？这多好看呐！这个呢？原模样的挺好看。这个颜色这差距太大了呀。这个颜色一样，但是这就一个呀。这个肯定结实，知道吧？你咋拽也不带折的。到时候往这块儿那抹点油不就好拿了呀？它不就滑顺了，就好拿了吗？那这只就好拽，那个就不好拽，到时候多拽2回就好了呗。一针那脚一针跌一针抹一针呢，你脚也不一般。跌一针抹一针，这个最好。这颜色不一样，不行。不一样，那你要这个？我不要这个，我就回去问问他，让他给我寄一个，你看他行吗？你看这个就好拿。不要黑的。黑的了。你给俩都换成黑的。不要黑的。那走吧。帮你往回寄。寄完再来换。走了，哥们儿。
没换，他那块儿没有这种颜色的拉链，我就回去找商家看看他能不能给我发一个拉链来，然后再找他们换。哎，那么快就出来了，找谁看呢？找网看呗。我给你看就行。炎症，肺炎。那块写的？局限性炎性改变吗？看看你看看，快看看你。我感觉你都没啥事儿，看你是不是也是肺炎的？你应该连肺炎都不是。我啥也没有。你看，我就说你没事儿吧，你做都白做，浪费钱就是。你连肺炎都不是。我啥也不是，我，你看这太没气。我一天我啥也不是。现在找医生去看看去。你看上次来再借点药，借什么？都是还呢。多给你点啊，行够了。然后晚上我问你还有那么多？行，一回你吃30个，你一天吃几顿呢？我这想起来吃一顿。你还是不严重，那你看这几个，这伤哪个能行啊？哪个都不行，我看。你别的那个伤头买，你药店买不着。不买的这都够了，这把加上附近那些吃完就能好的啊。先不买了，够用了，够。好像好点儿。吃。那我的罗红霉素还也吃啊？一晚一行。没事啊，不会走。那这也没啥事。没事就好，你就放心了呀。这个心里就踏实了。救命的药啊！谢谢了啊。对着磕一个。拜拜。来吧，王王啊。还让心里踏实。要总惦记。对了。哎。这样心里就放心了。花60多块钱买个安心。是，那你关键你要是不花这钱，你万一真白费了咋？你看这又一个白费的了。多吓人呐！走了，回家了。你还换个鞋，我连鞋都没换。对，我换了。哎呀，爸爸，没事。我怎么从这就过来了？眼镜，哦，那一壳都有眼镜啊！我这没有，我走了啊。